大家好，我叫万婷，今年33岁，来自深圳，我现在在深圳做珠宝行业。今天来干嘛？我今天来到这里是向我的司机告白，因为他突然间辞职了，然后这段时间我也联系不到他。我今天来到现场，我真的很希望小春谈恋爱来到现场，我真的很喜欢他。他怎么突然不见了？前一段时间和我生意上的伙伴古大峰一起出去吃饭，我因为应酬喝了点酒，喝完酒之后我给小陈打电话，我说你来接我，上车之后我就睡着了，我也不知道接下来发生什么事啊。第二天小陈发了个信息给我说家里有事要走了，然后我听我的朋友又说他拿了古大峰10万块钱，我觉得这个事情很奇怪，我的司机为什么拿他的10万块钱走？那如果这小陈真的拿了这10万块钱，你会怎么样？我跟他大概在一起相处了2年，我相信他不是那种拿了别人10万块钱不顾一切的人。我现在就是觉得古大峰可能从中间有作怪，可能是古大峰把小陈逼走了，而且那天晚上发生了什么我就是不知道。哎，你没去问古大峰那天晚上干嘛了？我不太想去问他，其实啊，古大峰他其实也是我的追求者，但是我一直都是拒绝的。古大峰喜欢你啊？古大峰知不知道你喜欢小陈？他知道，所以他吃醋，这是必须的嘛。你不怕你要是跟小陈在一起，古大峰就不跟你合作了？如果我因为小陈这个事情跟他不合作，其实也是可以，但是我不是那种忘本的人，我觉得吧，他还是我的像大哥一样的，我还会很真诚的对他，希望还能跟他做朋友。我不管今天怎么样，我都要向小陈表白。小陈对你是一种什么样的情感？我跟他大概在一起相处了2年，这2年中他经常照顾我还有我的家人，平日里会帮我买生活用品还有我家里人的生活用品，基本上我们都很默契，讲话都会异口同声，我也会跟他说哎，我们两个挺默契的哦，可以试着交往一下怎么样啊？你这样就是开玩笑这样子。他说可以啊，因为他平日里说话其实挺少的，但是他因为他这句话说出来之后，我觉得他其实内心中还是有的。我觉得你在情感方面有一个误差，就是你会误以为小陈对你有情愫，你有没有考虑到他只是你的司机，他是因为这个薪资而对你付出，这只是他的一个职务的范围之内。谁说是他职务的范围之内？他职务是司机，他的生活用品与他与小陈是无关的。不不不，你错了，你知道有很多的私人司机对自己的老板是无微不至的关怀。很多女人她在事业上叱咤风云，但是她在感情上智商为零，乍一看你真的是肤白腿长杨柳腰，身价不菲颜值高，大叔追求总 say no， 御姐偏爱小鲜肉，这个事情很明显，谁不爱财啊，对不对？那么现在这个时候他又面临着一个10万块钱的诱惑，他肯定就觉得说那我先拿了这10万块钱，大不了我再找份工作呗，反正我尽心尽力的这种心是一样的。而且古大峰要小心这个人，因为他在中间一定是使了一些见不得人的伎俩，甭管是金钱诱惑还是其他的语言的威胁。小陈为什么拿呢？有一种爱叫做放手吗？如果说我拿了这个钱走人，我以后也可以不影响于总裁的生活了。你要想想，当古大峰已经水起风生，小陈还没有出生，如果没有古大峰，你是否有经济基础跟小鲜肉一起走向浪漫人生？他可能没有拿这10万块钱，或许是因为别的什么特殊原因突然间离开。你说有什么特殊原因？他自己都说出来是小陈拿了10万块钱离开的呀。我觉得小陈要是拿这10万块钱的话，其实并没有任何的错误，他只是想跟你结束你们现有的雇主关系，可能在他的心里边他觉得你和那个古总是更合适的。以前我都是为别人付出，现在不一样，小陈为我付出，所以我觉得这样的男人才是我真正想要的男人。如果这小陈真的拿了这10万块钱，如果他是真的贪财拿了这10万块钱，那他就不值得我去爱。半个月前，婉婷和生意上的合作伙伴，同时也在追求自己的古大峰外出应酬。婉婷在喝得不省人事后，打电话叫来了司机小陈。然而第二天，小陈突然不告而别。随后，婉婷打探到，小陈之所以离开，是因为拿了古大峰的10万块钱。2年的朝夕相处，让万婷坚信，小陈绝对不是一个贪钱的人。但是碍于生意合作原因，万婷又不能直接去找古大峰。
那么司机小陈是真的收下别人的钱而离开万婷，还是另有隐情？万婷喝醉的那天晚上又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今天他会来到现场接受万婷的告白吗？你说了啊，小陈如果真的拿了10万块钱，你是不能原谅他的。对，但是我相信他是被逼走的。如果小陈没拿10万块钱，但是呢家庭反对，我相信我们俩的爱会感动他的家人。你还会继续是吧？对，你还会继续坚持。如果他有女朋友呢？他不可能。没什么不可能的呀，因为他平日里生活就是一个很实在的一个男孩子，从来没有跟就是女孩子在一起讲话，都没有敢抬头看她，都很害羞。好像在你的心目当中，你认为小陈就应该是属于你的，我感觉是这样。你感觉他跟你做司机的这些日子里面，他几乎就在你眼皮子底下，完全受你掌控。你觉得他不可能能飞得出你的五指山，我感觉你有这种的优越感。我相信他也是对我有好感的啊，因为他为我做的一些事情真的很感动，是一个男人为一个女人来做的啊，而不是上属跟下属而做的。好，行吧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，5 4 3 2 1，请按键。哎，你怎么不迎上去啊？林子，真见到你了。这小陈长得好老啊。你好啊。你好。他是古大风。你是古大风啊？对，我姓古，古大风。没人叫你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他要向那个司机告白啊，我怎么能忍受得了？所以我过来看是什么。不是，你又不是他爹，你什么怎么能忍受得了？是这样子的啊，你说。婷子，其实我这一趟过来，老远跑过来这一边呢，就想着我们之间也相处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你这样子来到这个那么多人的地方，这个现场上面去表白，其实我们之间不是更合适吗？真的，这是我跟小陈之间的事情。那个小陈，古大哥吧，虽然你工作上面帮助了我很多，让我的事业这么好，但是我真的很感激你。其实我们一直以来都不是挺好的吗？我今天鼓起勇气来到这里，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小陈，我也希望得到你的祝福。哎，他不尽职，因为我看到了，看到有问题了，看到问题，我想跟你说，平时你不听。对，你看到什么问题了？我感觉小陈的人呢，工作上面不怎么样。就好像我上次跟他出去应酬，叫他过来，他是很不情愿的。我感觉他过来的时候，他为什么不情愿呢？我哪知道？因为是不是我在这里能照顾到他？那天到底在车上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哈，因为在车上面呢，但他时间很长都不过来。后来真的把你电话拿过来说，要不来不来你就别来了。他好像不怎么愿意，反正我感觉他表情就是不怎么愿意。你说完。你要知道那天晚上发生什么事。你快说呀，老古啊，你快说发生了什么。他好像不想听我说话。我想听你说完，大家想听。之后呢，我见他这样子，我说既然你打份工，你也想要不要得到些什么东西，不用走那么多弯路，给你10万块，你自己去做点小生意好了。那10万块钱真是你给的？然后小陈是什么反应？他也没吭声啊。那回去之后我说我明天就我让我的车过来接上下班了，你就不用来了。喜欢他。古大芬，你觉得你有钱就能摆平一切的事情吗？不是钱的问题。你为什么要给他10万块钱？他是我的司机，我看得比较透彻，要不然他不喜欢钱我给他，他会拿吗？他根本不会踩我的。我不会相信你说的这些的。我再问你啊，第一，你有什么资格开除别人的司机？第二，你有什么资格拿10万块钱去砸一个对爱情执着的小伙子？这个你有什么资格？这个不是用钱去砸，你能不能接？你可以不接的，不接就是我看错了。
我不管他接或不接，对不对？你都没有资格用10万块钱来考验别人。我不想他要给人骗了嘛，我还不想他被你骗了呢。那我要骗早骗了他，因为有这段时间那是没得手吧。哎呦，不是得手的问题。哎呦，一直是拒绝的吧。这个不管得不得手。我说白了，其实我告诉你，我问你啊，哎，于婉婷，他跟小陈你喜欢谁啊？我喜欢小陈。不就对了吗？你吃素吗？你有钱你买不来爱情吗？结果还是人家小伙子可以获得爱情吗？你吃醋吗？所以你拿钱来砸吗？其实你自卑吗？小伙子呢，如果他真要爱的话，他一早就已经站出来了。那是人家自己的事儿，是不是？跟你没关系。因为我很多时候都听他说，哎，那小伙子不错，但是一直顾大哥这两年都一直没结果、啊、我知道你对我的好，但是我不想你点。就是因为主持人，我不知道他会来。他对你倒是挺执着的，虽然他很多方式是不可取的。小陈真的会拿古大芬的钱，我绝对不相信。他的人品绝对不是那样的。不管小陈接受没接受，如果小陈接受了，小陈自己有问题。但是不管小陈有没有接受，古大芬的这种方式都是极为阴险、狡诈、不正当，上不了台面的。我也觉得小陈是被古大芬逼走的。好，别的我不说，我们看看小陈会不会来到现场，好吧？来，站在开启告白之门的案件旁边。好，我再问你一遍，如果小陈真的接受了这10万块钱，无论是因为哪种原因，你都不接受他吗？如果他是被逼走的，我会原谅他。我说得很明白，只要他接受了这10万块钱，无论他是怎么使用的，出于什么原因接受的，我都不会原谅他。你都不会原谅他是吗？对。你确定？确定。让我们一起倒数个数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按键。涂老师，他没有来，那我就走了。